大家好，我是香蕉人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这影片开始故事发生是这样子的。在上集组装 AMD Ryzen 7000 电竞香香机影片中说到，这 DDR5 机体我实在借不到媒体用的那组知棋记忆体，结果知棋是联络我说应该是找他们商界测试才对，你怎么会去找板厂借？当然会借不到啊，所以就马上帮我申请了一组寄到我手上，真的是大大感谢知棋的帮忙啊。提到知棋这家公司，应该没有人不知道吧，他们的皇家棋也就是我们山西界说的求婚棋，我觉得应该是知棋最有特色的成功产品之一。它的灯光效果如同钻石般闪耀，也超级流畅，加上自己本身就是做超频领域很有名记忆体厂商，几乎在各大知名电脑山西 YouTube 频道都能看到知棋记忆体，也很成功打入第一线 YouTube 爱用的记忆体品牌。好，那一样来简单开箱介绍一下。哦，我的妈呀，这也包得太搞纲了一点吧，层层包叠真的太用心了。好评，快来猜看看这次寄了哪一支记忆体来。哇，我的天哪，既然寄了现在一线 YouTube 测试使用的 Trident Leo RGB 换风级 DDR5 旗舰级记忆体来。知棋，你应该是没有看到我的订阅数才47000呢，希望你可没有搞错记错啊。哇，这一组换风级 DDR5 记忆体频率更是高达 6800CL34 16GB 两支套装组，这售价也应该要10000多元吧。这也是我第一次用到这么高贵旗舰级的记忆体，快来打开里面看看。打开后，这两支 16GB 换风级是用透明塑胶盒固定住，里面有放一张记忆体使用注意事项说明书和一个知棋商标贴纸。接着是记忆体主体部分，可以看到换风棋使用了独特造型的铝合金散热棋片，融合相当有时尚感流线造型设计。不得不说，知棋在这几年来在记忆体散热棋片设计下了不少功夫啊，整体质感触感都很到位，该要处理到的细节一点也没有少，感觉知棋已经把记忆体当成精品工艺在做了，引发让你想去收藏它的意愿。它还有支援台湾四大板厂 RGB 灯效同步，和支援 Intel 最新 XMP 3.0 超频技术，又是终身保固，这也难怪超频好手或是想打造高端电脑玩家会选择它的原因。好，那就先介绍到这里，我们回到主题，现在是要选择支援 DDR4 还是DDR5 的 Intel 13代主机版用呢？本来我的规划是一样选用 Intel 13代 DDR4 主机版，按照 Intel 挤牙膏厂的成长方式，而13代 CPU 是同12代沿用 Intel 7工艺制程，应该效能改变并不会太大。但哪知这阵子观看 Intel 首发各 YouTube 测试表现，结果真的让人跌破眼镜。在中阶版 i5-13600K 的测试表现水准已经是追上前一代 i9-12900K 的性能水准，而在 i7-13700K 和 i9-13900K 效能表现更是强到没有朋友，在单核提升有 15%， 而多核更是高达 41% 的提升。怎么感觉 Intel 像是如同前几年求新求变的 AMD， 而今年的 AMD 又变回在慢慢打磨产品的 Intel 牙膏厂，视觉的变化真是让人料想不到啊。如果你今年想换电脑组装一台自己的游戏机，我是大力推荐用 Intel 13代 i5-13600K CPU， 再配上 B660 DDR4 主机板，把多余预算都留给购买高阶显示卡用。毕竟现在玩游戏都是卡在显示卡效能不足，让画面帧数卡到爆，无法顺畅游玩。所以在这样配置下，在主流大作游戏下的表现，可以看到13代 i5-13600K 配上 RTX 4090的游戏帧数表现、效能表现都可以排在4到5名内，已经可以应付各大游戏的电脑规格要求。那如果你打算往更高阶 i7 和 i9 的13代 CPU 组装，可能要注意一下这两个 CPU 的发热量，用360一体式水冷散热器会压得蛮辛苦的。其中 i9-13900K CPU 温度直接破100度以上，目前市面上360一体式水冷散热器没有一个能压得住它的热情，可能只有自己 DIY 分体式水冷散热器还有机会可以压制它一下。而且更夸张是 i9-13900K 在 R23 的跑分
更是高达40000多分，连最新上市的 AMD R9 7950X 也不是他的对手。在游戏表现更是证明他是当今市面上最强游戏 CPU 也不为过。当然我也必须说个老实话，这么强的 i9-13900K CPU 到底有谁需要啊？又有谁能驾驭它狂热发热量去使用呢？而且 i9-13900K 今年售价还比去年贵了3000到4000元，组装上去又要强迫加装360一体式水冷散热器，电源供应器也要追加到1000瓦以上，这样装一装的 i9-13900K 的电脑主机真的是贵死人了。所以我个人觉得，除非你真的钱太多不缺钱，购买 i7-13700K 可能是更有性价比，也是我目前规划组装要购买的CPU， 把多出来的钱投资在高阶显示卡和 DDR5 机体上面，我觉得会更值得。还是老话常谈，我们玩游戏大部分都是卡在显卡效能不足居多，而不是 CPU 的处理性能上。我也觉得去年12代 i9-12900K 真的对一般大众电脑使用者都是很够用的。如果想再提升游戏帧数，可以建议升级到 DDR5 记忆体上面。今年 DDR5 的记忆体频率也已经可以高达6800以上，在 R23 的跑分比较也是可以看出 DDR5 是能够帮助 i7-13700K 再多炸出一点效能来，而在游戏画面帧数测试也能感受 DDR5 能再提升一点帧数表现，不再像去年会扯后腿的人，而是能助你一辈之力的好战友。而在电源供应器选择，如果你是用 i7 和 i9 CPU 又搭配高阶显示卡，建议都是用1000瓦以上的电源供应器，尽量一次给它买到位。毕竟买电源供应器和买保险一样，只要有保到出险后拿到一笔医药费，都可以帮你减少这一阵子没工作收入的生活负担。最后是 CPU 散热器建议，除了 i5-13600K 可以大胆放心使用塔扇来散热，其他两个 i7 和 i9 就别省了，直接上360一体式水冷散热器来压吧。老实说，都花大钱买高阶 CPU 在用，又常被 CPU 高温压不下来而被降频使用，这多花了钱不就都白花了？那以上是我最近观看第一波 Intel 13代 CPU 发表测试心得分享。至于你要用哪一颗 CPU， 还是建议看个人使用需求下去买，这样才能让所花下去的钱都花在有效刀口上，对你工作和游戏上使用才会帮助最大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你有对 Intel 13代 CPU 有不同看法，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也请多多帮忙按赞和订阅，让我可以更快一点达到100000订阅奖牌。我是香蕉人，那我们下期影片见啦。所以影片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和分享，也记得把你的铃铛打开哦，这样随时才可以收到我上传的最新影片。拜拜。